但另一方面，澳大利亚对华政策是有两面性。澳大利亚总理特恩布尔的专机现在已经抵达杭州萧山国际机场了。那么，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澳大利亚总理马尔科姆·特恩布尔的专机已经抵达杭州萧山机场了。那么，说到澳大利亚总理马尔科姆·特恩布尔，他现年是61岁，出生于澳大利亚悉尼。 他是悉尼大学政治学和法学学士，牛津大学民法学学士。他呢曾经从事记者和律师、投资、银行家、企业家等职业，在2004年当选为澳大利亚联邦众议员。那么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澳大利亚总理特恩布尔。特恩布尔在2008年9月到2009年12月曾经任反对党自由党领袖。 2013年9月起，在自由党国家党联盟政府中曾经担任通讯部长。开机场，车呢已经缓缓驶离杭州萧山国际机场。